我这盆天堂鸟被大风吹倒了，大家看一下这根系非常粗壮，非常发达，这些都是比较粗壮的幼稚根。我们最关键的就是选择花盆和土壤。别看天堂鸟长得这么粗壮，我们不能给它用太大的花盆，容易造成积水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土壤了。一直以来我都是用最简单的土壤，泥炭土3份，珍珠岩2份。这样的土壤呢，腐蚀质含量比较高，保水保肥，透气性也是非常好的。最关键的还是在底部放了这个发酵腐熟好的芝麻饼肥，能满足天堂鸟生长所需要的养分，让它冒出的芽多壮，后期呢养护更轻松，这样呢它才能有足够的营养去开花。好了，喜欢天堂鸟的花友们，我们换盆呢不要选择太大的花盆，这样呢容易造成积水。等下个视频给大家分享给这盆天堂鸟换盆。好，再见。